好吃这个红薯干。你要吃吗，佳琪？你要吃红薯干吗？闻一下可以啊，你不能吃。闻一下。好好吃哦，这红薯干好好吃啊。我给你给他吃，这太硬了。哎，你吃嘛。不要。吃我口水。吃点口水。就我都没有见过你这种人，他都挺过了，你都不给我吃，还马上又换回去。那吃这块又怎么样？吃我的口水又怎么样子呢？我干嘛吃你口水？你还吃得少吗？我干嘛吃你口水？臭不要脸的！你还吃过还不吃，不吃我吃。好。